还是合格的呢？这是一个放大的合格焊点。看看它的剖面，这是基板、铜箔。绿色薄膜是阻碍焊接的阻焊层，助焊剂残渣、引线、焊锡。铜箔和引线又叫做母材，焊锡又叫做铅料。母材与铅料之间是合金层，融化的焊料浸润 PCB 焊盘和元件引线的粗糙金属表面。由于温度较高，连接部分的表面被焊料稍微融化，在这个范围内就形成了一个显微合金层。这是一种金属间化合物，它是由铅料中的锡原子和母材中的铜原子相互扩散产生的，使两者之间产生牢固而紧密的连接。这种金属间化合物的分子结构是铜六锡五，它是脆性的合金层，它越薄，焊点的强度就越高，是焊接润湿良好的标志。不良焊点的铅料与母材之间没有形成合金层，彼此没有结合关系，这是因为铜表面有氧化膜和污垢，阻隔了铜原子和锡原子之间的相互扩散，无法形成新的合金。用力把焊点撕开，只要焊件上有相互残留物，就说明是真正焊牢了。画面中左边是合格的焊点，右边是不合格的焊点。铅料为什么不润湿母材？请看荷叶上的水珠，水珠为什么不摊成一片呢？因为荷叶表面上有一层气膜，水不能沾湿荷叶，水又有较大的表面张力，所以聚成一个个小水珠，在荷叶上滚动。从水珠与荷叶的交界点做水珠外缘切线，切线与荷叶之间的这个夹角叫做润湿角，它大于90度不润湿，小于90度就润湿。再来做个实验，给印制板的覆铜板擦上油垢，在擦上油垢的覆铜板上融化一块焊锡，由于覆铜板上的氧化层和油垢，融化的焊锡就不能润湿，锡珠可以在板上移动。向锡珠上撒松香粉末，再用电烙铁烫焊锡，焊锡融化后铺展，呈现润湿状态。使用松香，既能清除焊锡和覆铜板上的氧化物，又能改善润湿状态，并且降低了液态金属表面张力，铺展能力变大了。我们把松香这类物质叫做助焊剂。焊接电子产品多采用酒精松香助焊剂，现在广泛使用免清洗助焊剂。使用它的好处是在焊接完成以后免去了清洗的步骤。波峰焊机的焊接温度一般在摄氏240度左右，要调整传送导轨的速度，使焊接的时间在2秒半到4秒之间。在波峰焊机工作的过程中，由于助焊剂不断清除母材表面的氧化层，就会有一层残渣漂浮在融化的锡叶上面。锡渣应该经常清除，因为它可能被卷到锡玻璃，带到电路板的焊点上，造成焊接缺陷。对焊锡的成分也要定期进行检查。焊锡是锡和铅的合金，共晶焊料含锡 61.9%， 含铅 38.1%， 它的熔点最低是摄氏183度，工艺性能好。
适合焊接怕热的电子元器件。把焊料中锡的成分和温度的关系用曲线表示出来，就是锡铅合金金相图。